ban pass filter 哈 ，ban 就是 ban，pass 就是 pass 哈，就是某一个频带让它过去的滤波器的东西。意思是什么？就是可能我有一个讯号，开放讯这样哈，就是 T， 我可能会换成frequency domain， 换个颜色好了，我可能可以 frequency domain 的函数，好，所以我有一个有一组讯号好了，就是 SOT， 然后它的 frequency domain 叫大 SOT omega。我如果把它乘以某一个东西，这个某一个东西是我上面可能画的，就是在负 omega c， 然后加减 omega 0的位置的地方。那这个是频率哈，那这个叫做 band pass， 就是你让某一个频率频带哈，就是 omega 0加减 omega， 哎 omega c 加负 omega c 加减 omega 0这个频率让它过去，其他频率不要让它过去，所以过去就乘以一，不让它过去乘以零，好，所以就叫 band pass 的 OK。那也就是说乘完之后我会得到的结果是像这样子，那也就是把这个红色复制贴上移到这里，就是我让它通过的，你把它叠上去，然后我得到的结果就是变成下面那个环系这个系统上面来操作的东西。那我当然会得到一组新的函数，对，所以我这是 T， 然后我刚才下面写的是 Omega。 所以第一个我要告诉你的介绍一个东西叫 band pass filter，那这个 filter 怎么做？就中间这一块怎么做？比如说，哎，电容啊、电阻啊，我好像弄过，就放一些电容、电阻，就一些波啊或什么出来。对，没有错，是这样做。但是有一个问题哈、哦，今天我可能想要让 omega 负 omega c 是负十过去，好，负十加减二，好。明天我可能要调一下，变成负十加减五，或甚至我可能要变成负100，好，加减20。当我做这样的改变的时候，我是不是要去改那个电容值跟电阻值，就是那个电路要再拔起来再弄上去，这件事情其实是有点麻烦的，而且很复杂。那所以有另外一个方法，有一个技巧可以做，说我根本不用做这件事情，我只要先设计一个这种低通 ideal low pass filter， 就是我固定中间频率是零，然后加减 omega 零放着，那这个就很简单，一个电路就放在那里，我就不变。可是我要达到上面那个效果，就是诶，我的那个主频率要再加减 Omega 0的附近，这边虽然画的高度不太一样，不过这两个宽度是一样，就是两倍的 Omega 0。那我的问题是我要把这个东西放到我想要今天可能要操作那个频率的附近，所以我等一下要左右移动，对，这个地方就要左右移动，对，那左右移动就是刚才我不讲过，诶，左右移动就是在频率上乘上一个 Delta function。 好，那怎么做呢？基本上就是在乘上 exponential j omega c， 就是你事先进来的讯号先乘上 exponential 负 j 正的 j omega c， 然后再经过 ideal low pass filter， 然后做完之后再乘上 exponential 负的 j omega c， 那这个 omega c 就是你这边要放进来的这个频率的高低的大小，好，就是你可以放进来的那个频率的大小的东西。那你说这样做真的可以得到我要的结果吗？那所以我刚才讲到一个问题是，如果是你上面那种情况，你改变 omega c 的时候，你就要去改变那个电路，因为那个电阻值、电容值就不一样。那如果用下面这种操作模式，我中间那个电路是固定，但是我要改变的就是我另外用光波产生区产生的 sin 和 cos 的这个频率不一样，就是我只要调那个输入的那个讯号的频率都不一样就好。你可能问说为什么这个是对的？那我简单说明一下，如下面这张图跟各位说明。好，首先第一个，我假设我原来输入的讯号齁，就是刚才讲是这样子。OK， 齁，它的频率上的反应是这样，所以就是这里。它把它乘上 exponential j omega ct。那它是什么呢？它实际上是在 omega c 的地方一个 impulse， 高度是多少？高度是 2π。exponential j omega ct 就是在频率上面齁，在 omega c 的地方一个 impulse， 高度是 2π。所以我把它乘，等于是说我这个乘完之后我叫做 y 好了。X 乘上 exponential SOP 乘上 exponential j omega CT， 好，两个都是开方群，然后相乘。那两个都是开方群，两个相乘，在 time domain 相乘，等于在 frequency domain 做 convolution。那因为上面那个是 delta 方群，好，我这边画了 exponential j omega CT 是二派 delta omega 减 omega c， 然后跟这个大 X， 好，这个 X 下面这个、SOP j omega 这两个做 convolution。那得到的结果就是 SOJ Omega 平移了 Omega C， 所以 Y 就这样移过来了。OK， 移了多少呢？就是移了 Omega C， 所以这里的就是把原来在0的地方移到 Omega C 去了。你把它乘上一个 exponential J Omega CT， 以前的 J Omega CT 我上面有画，就是一个 impulse function，
delta， 然后在 omega c 的地方就是 impulse function， 就是上面挂的这个 impulse function。所以你事实上是把你输入的这个讯号 x 在频率上整个平移的 omega c。那平移完之后，我让它进入一个什么？就是这个低通滤波器。那低通滤波把它画在下面哈，这个不太清楚画，我就画一个低通滤波在这。所以留下来就剩下中间这一块，就留下中间这一块，宽度多少？就是负 omega 零到 omega 零。好，原来那上面这个宽度是 omega 零，负 omega 零到 omega 零。那我是让已经留下这一块，然后我还要再把它乘上 exponential 负的 z omega c。好，那负的又是谁呢？负的就是在负的，就是 omega c 在这里，这是频率上，然后高度是2派。所以上面那个负的话，我事实上是乘上的，是变 delta， 这边就会变加的，这是 delta omega 加 omega c， 就是2派。好，就是跟上面这个呼应的结果。所以这个函数就是我取完之后，事实上我要怎样？接下来我又会移了 omega c， 就会往左移 omega c。好，因为那个 exponential 负的 z omega c d 事实上是往左移，再移一个 omega c 回来。所以移完之后就变成下面这个。OK， 移完之后就是结果。所以你注意看这两个蓝色，这个看起来效果就等于是好像这边放了一个这个 bandpass filter。在哪里呢？在负 omega c 加减 omega 0的地方放了一个 bandpass filter。对，就是这两个蓝色的关系。这个跟这个蓝色的关系。好，那看起来就像是这边放了一个Bandpass filter， 所以这个就是在做操作面，我们会用另外一种方式来达到我要达到的效果。那所以我跟他讲，其实你要做一个 Bandpass filter， 有两种方式去做，一个是直接根据那个频率，就上面这个，根据那个频率去设计你的电路。优点是你可以很简单的一个电路去做出这样的结果，但是缺点是，当你要改变你要切换的频率值，就是 omega c 的话，你的电路要重做，就是上面的电阻电容值要改变。那另外一个方式是，你的通过了频带的这个电路不变，但是你借由前程一个后程一个这个 exponential 的函数的东西，我就可以改变我今天要通过这个频带可以自由调整。这个意思就像那个什么，你们在看那个 FM AM 的那个收音机的，你在调一个东西，当你今天要收某个频率某个电台的时候，你只是调某个频率，那你在调的是这个东西，就是那个频率的大小，你不是在改变你电阻值或电容值的东西。所以这是基本的概念的。所以我刚才提到的是 bandpass， 那另外一种 bandpass 是，如果你有想要做这样的两个正负都有，刚才讲的是在负 omega c， 如果正负都有的时候，那这时候怎么办呢？这时候做的是稍微复杂一点，那中间还是一样，中间这一块就是这个 ideal low pass field， 那你进来的讯号会走两条路，往上跟往下，然后往上跟往下分别成 cosine 跟 sin，然后完之后再乘同一个 cosine 跟 sin， 就是走完之后乘完，然后完之后再把它加在一起，所得到的结果就是上面这个两个频带的 bandpass field。好，那 cosine 是，我再画一下 cosine 哈，如果你忘记 ，cosine 在这里，那 sin 呢是在这里 ，cosine 是两个 impulse， 哦，就是在正负 omega c 的地方，那高度是 pi。sin 呢 ？sin 是正负 omega c 的地方，一个是 pi 除以 z， 一个是 pi 负 pi 除以 z。cos 你大概知道是 pi 啦，那这个 sin 利用是 pi 除以 z， 就是负 pi 除以 z。所以如果你今天是两个 bandpass， 两个 band 要让它通过的话，那你这时候要做的是这两个东西。这可以让你去练习一下，你自己去算刚才算的那个形式的东西，就是刚才这些操作的模式。好，那时候会变成两个东西。好，那 sin 跟 cos 其实刚才之前也提过这里嘛，对不对？这个这是 cos。 好， cos 的时候是 omega pi， 然后 omega 减 omega 0， pi omega 加 omega。 sin 的时候就是另外一种形式的东西，然后最后两个把它加在一起，那加在一起之后就会得到下面这个两个关系式。这个给你练习一下啊，真的要去练习。好，最后课本两个表，所以刚才讲的 4.1 是所有这些性质的表，然后那个关系式也列在这里。那还有另外一个表，这个表也很重要，就是 Fourier transform 的结果的东西，就是如果你有一个函数，那它 Fourier transform 是什么，这样子这样子这样子。然后这另外还列了一个东西叫 Fourier series coefficient， 那是针对如果是周期性的讯号的时候，它的级数的系数是什么东西。好，所以我刚才讲 sin 跟 cos 这里都有嘛，
那后面还有一些比较常见但不是周期性的，像这几个，这个，对啊，这边就只有这个，那就没有这个，因为它不是周期性的，还是说也没有复合的级数，这个表你要记得一下，好。